立着享誉整个藏区的长青村科尔寺。这座寺院不单在康区地位至高无上，放眼整个西藏都是建筑宏伟，规模庞大，法脉深厚，影响力深远的格鲁派根本道场。自古以来，这里便是诸佛菩萨恒久加持、高僧大德诞生住息的殊胜福地。千百年来，大德辈出，法缘绵长，寺院盛名名不虚传，正法法脉历经数百年，始终绵延不断，传承至今。长青村科尔寺始建于公元1580年，由第30尊者索南嘉措亲自选址奠基，主持开光并加持。这片土地雪山环抱，天地灵气汇聚，地貌形制尽显吉祥瑞相。寺院建成后，历经数百年历代高僧的扩建与修缮，殿堂巍峨庄严，僧院规整有序，寺内珍藏着无数珍贵佛像、浩瀚藏经与历史文物，是康南地区藏传佛教格鲁派的核心修行与弘法圣地。几百年来，寺院始终秉持严谨的修学之风，僧众精进修行，潜心研法，培养出一代又一代修行圆满、德行高尚的高僧大德，法脉清净纯粹，香火常年鼎盛，是藏区信众心中最神圣的信仰皈依之处。而如今担当起这座千年古寺法脉传承重任，引领寺院前行的正是阿旺念扎将白沃色仁波切。首先，仁波切是护主降央巴丹多杰总支之士拉然巴格西尊者阿旺念扎的转世。仁波切降生在理塘这片加持殊胜的圣地，是前世大德成愿再来的真实转世化身。自幼便具足与生俱来的菩提善根与殊胜法缘，心性谦和沉稳，慈悲内敛，一生秉持菩提初心，以接引十方信众，弘扬佛法，利乐有情为毕生本怀。其次，仁波切是格鲁派最高学位拉然巴格西。仁波切自幼年起便一指丹增炽烈等诸多大德善知识，潜心钻研印藏显密各派所有佛法教理，精进修学长达30余载，始终持戒严谨，文思不辍，精进不懈。不仅圆满考取俄然巴密宗博士学位，更凭借极致深厚的学识与修正，荣获格鲁派最顶级、最具含金量的拉然巴格西学位，学识通达三藏典籍，修行境界高深，是整个藏区都极为稀有难得的佛法大德。最后，仁波切是理塘长青村科尔寺住持堪布。仁波切在接任之前，多地以及众多寺院结下法缘，并先后担任了德擦寺、理塘寺法相院堪布，目前担任理塘寺上首师长阿都里。寺院管理经验深厚，德行威望广受敬仰。2026年遵循藏传佛教1000年传统仪轨，经过寺院全体高僧大德共同推举，重重加持与正式委任，阿旺念扎奖白沃色仁波切正式举行，隆重坐床典礼，荣任理塘长青村科尔寺第105任堪布。此次坐床大典，盛况空前，法缘殊胜，来自理塘、当地及周边藏区各地的成千上万名信众，身着盛装，
怀揣虔诚之心，不远千里奔赴至此。寺院全体高僧、活佛、出家僧众及诸位弟子，也全员齐聚道场，共同见证这一佛教盛事。众人怀着无比恭敬与欢喜之心，参与整场典礼。祈愿正法久住，寺院兴盛，场面庄严肃穆，祥和圆满，尽显藏区信众的虔诚与寺院的崇高威望。仁波切平日性情沉静谦和，偏爱山林静修，闭关禅定，一生严守戒律，生活简朴自持，既潜心深耕三藏典籍，精进修行，又慈悲为怀，广讲经文，传承佛法，悉心提携后辈僧残，广行布施济度众生，始终以文思修持，护持正法，利益众生为毕生愿行。此番荣登堪布法座，必将引领这座千年古寺延续辉煌，法脉永续，让正法之光遍洒雪域，利益更多有缘众生。